登场的呢，就是大家非常熟悉的国军三军粤语队哦。那其实可以看到啊，其实他们真的是国青上的常客哦。那我们可以看到呢，其实啊，在现场呢，他们现在就要进场哦。那其实呢，过去的国庆啊，都可以看到他们金石的表演哦。那以今年来讲呢，他们也都是有自己的演奏歌曲，另外呢，也会带上了任贤齐的歌曲做一个改编哦。那其实可以看到现场的观众啊，也都站起来拿出手机，要一睹国军的英姿哦。那其实因为今年的国庆主题就是守卫国土哦。那可以看到呢，国军啊在今年的角色虽然对比去年，因为不是公务公职的关系，所以呢，在这个国军的表演以及参与的程度上面啊，虽然没有像去年这么多，但是还是可以看到呢，国军非常及时的演出。那其实呢，三军粤语队啊，可以看到呢，他们不只有这个自创曲，而且呢，包括像是东西2020奥运我们的国歌呢，同样呢也是由三军粤语队来改编演奏的。那当然呢，在国庆的这种场合上面呢，他们的演奏呢也是要增添国庆还有国人的荣誉感。那其实，在乐队来登场之后呢，最后面呢就是仪队了。那其实呢，仪队是走联合仪队哦，所以可以看到呢，包括空军、海军还有陆军的仪队呢，也会在今年的国庆上面采用十种队形哦，在现场呢做这种联合的表演哦。但是今年呢，最大的亮点当然就是同样的是他们的操枪演出。那大家可以看到啊，等下可以稍微注意一下，在前面暖场部分到了中间呢，也就是这个节目的高潮。那可以看到呢，他们今年呢、也是会搬出大家最熟悉的静默枪法。那静默枪法呢，其实是非常考验默契的、哦，因为要知道啊，其实如果背后呢是有音乐这个做这个演奏，可以听着这个拍子呢来打拍子啊，可以有几个点可以去记。但是呢，由于完全没有音乐的状况之下呢，等于是说呢，他们必须要靠记拍子的方式，还有用这个枪的一些可能打在地上啊，拍在手上啊，还有一些踢步的这部分来记住他们的一些动作。那在今年的静默枪法最特别，当然就是耍枪了，而且呢，不只是用右手来耍，今年用左手，等于呢左右两手都会同步的耍枪，所以呢也是让大家相当的期待哦。那可以看到呢，当然呢，三军仪队啊，除了在国庆上面的演出之外，平时呢，像在中正纪念堂啊、国父纪念馆啊、忠烈祠等等，都会看到他们的身影。而且可以看他们手上这个步枪真的相当的重哦 ，M1 步枪呢重达6.5公斤，但如果大家可以想象啊，就是你拿着两个3000公升的水桶拿在手上，真的相当的重。而且呢，加上这个刺刀啊，它长约1.3公尺。确实呢，也是哦，在这个耍枪部分呢，除了要注意安全之外呢，如何呢精准的抛枪操枪呢，也是外界呢非常期待可以看到呢。那么现在就来观赏他们的演出。一队的空军上校刘龙龙报告，操演开始。操演开始。但是可以看到呢，现在进入到第一个队形哦，这个叫做双十队形，叫做骁勇送旗队形哦。国军表示呢，国旗啊其实代表国家，也承袭了革命先烈牺牲奉献的精神，才能使得青天白日满地红的国旗屹立在这片的民主自由的土地上面哦。那可以看到呢，现在演奏的这个骁勇进行曲，其实是国防部的示范乐队吕玉川的中式创作，而且呢是特别呢结合了4种乐曲哦，包括信号曲、军胜序曲、傲视群风、
以及精英泳卫四段组曲一起做这个联合表演。那其实可以看到这几年的国防部示范乐队的演出啊，他们也是呢，除了展示军容军威之外，最重要的呢，也是展现他们在必要时刻，尤其在防疫的必要时刻，确实也可以看到国军弟兄哦，联合警消还有医疗人员一起来捍卫国家的安全。而且呢，要知道在过去三年由于疫情的肆虐哦，也让很多人的生活上出现了非常大的变动变迁。不过可以看到呢，国军尤其像是化学兵等等的，他们也都是投入了第一线来协助消毒哦。所以呢，在今年的双十国庆上面可以看到这个御医队的表演，当然也是要展现国军的勇敢。111岁，生日快乐！胜的象征，队员们均秉持没有最好，只有更好的队训，团结合作，共同努力，完成各项重要任务，从中培养出高度荣誉感，是一支汇集忠诚、忠义、忠勇军风的威仪部队。是精诚团结队形哦，他们一结合的歌曲就是傲视群峰哦。那其实知道呢，国军在强化国防自主这几年啊，确实有非常优异的成绩哦。所以呢，其实除了三军粤语队的演出之外呢，可以看到呢，在售后啊，当然也有永鹰以及 F5 的教练机冲场哦。那当然也是要展现我们的国防自主、国机国造。那当然呢，在今年啊，虽然刚刚提到哦，因为不是风五风十的关系，不过呢，像是空军以及陆军航特部呢，他们也都是派出了直升机还有战机来参与演出哦。所以可以看到呢，在稍后啊，除了有 CR4拐的巨幅国旗吊挂来飞越府前之外呢，当然呢还有包括像是今天早上也看到空军的幻象2000的战机来当作天官机，而且在稍后呢，除了刚刚提到了永鹰啊，还有 F， 那最后呢也有雷虎小组来冲场哦。那现在可以看到呢，这个队形啊也要进行到了众志成城队形哦。那刚刚提到啊，也是要展现了国军呢在防疫期间哦，也是配合了国防部还有国家的这相关的防疫政策来守护家园。那接下来现在现场的音乐呢是暂时暂停了一下下，那当然现场也响起了热烈的掌声。那现在要进入到了中场，也就是原地尖枪法，也就是刚刚提到的静默枪法哦。那静默枪法当然是非常考验了三军一队的默契，因为像刚刚提到的，完全呢是没有音乐的状况之下，等于是说呢这些一对弟兄啊一定要记得拍子哦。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啊，他们是完全靠着这个操枪的动作来展现他们的默契。来看现场，今年的步骤下呢，以拍枪的动作配合了踏步
转身还有靠腿身作为节奏哦，呈现多层次的原地间枪法，也展现他们精实的训练成果。而像今年呢，不同以往啊，首次也挑战了全员左手转枪哦。大家可以看到，他们刚刚也是成功的完成了，的确呢，也是让现场感到非常的惊艳哦。要知道呢，这其实啊，也是高度考验了彼此间的默契还有专注力，协同合作呢，也强调了三军鱼队是没有个人，只有团队。他们也是令国人骄傲的中华民国三军鱼队。齐心，没有个人，只有团队。我们是中华民国三军一队，请再次给予他们热烈的掌声鼓励。接下来演奏的乐曲是由陆军乐队李征志中士所创作的《为国进行曲》。国军联合乐队将透过震撼的旋律，让现场嘉宾感受到音乐堆叠的张力，犹如亲临前线，感受国军震歌带弹、奋勇抗敌的坚定意志。国军是捍卫国家的前线，守护家园的先锋，对国家我们事已至诚，对人民我们视如己出，我们付诸行动，用毅力实践军人使命，我们爱民助民，用热忱维护人民福祉，面临任何挑战，不论昼夜，不畏风雨，全力捍卫家园。
守承担使命，不畏战，不惧战，国土主权，寸土不让，奋勇决心，坚守不退。享受民主的果实，我们应当饮水思源，不忘先前先烈所建立的稳固基石，心系使命，肩负责任，传承光荣历史。同心协力，我们蜕变，我们坚强，犹如美丽的蝴蝶破茧而出。三军一队及国军联合乐队排列出双十飞翔队形，象征全国人民昂首飞翔，与中华民国共创璀璨未来。今日的操演也即将告一段落，国军联合乐一队祝福全国同胞及嘉宾健康，万事如意，中华民国国运昌隆。立正！操演完毕。掌握趋势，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